有客户说他家洗衣机门打不开了，其实像这种问题还挺常见的，不过解决很简单。就是这个洗衣机，就是这洗衣机，品牌是个西门子的，对，门打不开。看一下这边，也可以通电的，但是这个门没反应。那我们直接把这个插头拔掉，再插上去。也不行，不能复位。其实像这种问题还挺常见的，不过也有个小窍门，可以轻松打开这个门。先把这个右下角排水口这边打开，像有的这边有个黑色的拉绳啊，或者白色的，不过这种没有。那就找一把螺丝刀，把这边的2个螺丝给它拆掉，等于说把这个上盖给它拿掉。这把上盖往后一拉，这个旁边就是个门开关，我们在这边按一下，好，这就打开了，这样就可以了啊。我来看一下试试。哎，试一下，可以吧？还可以。所以说，下次当洗衣机门打不开了，我们第一步看一下这个右下角有没有拉绳，有拉绳的话，我们用手拉一下，或者用一把什么尖锐的东西往下一拉就可以了。不行的话，就把这个上盖拆开，然后碰一下这边的门开关就可以了啊。好，这样就行了啊。等会儿把上面盖子装好就行了。